拜登政府推出医疗新政策，帮美国家庭节省睇病开支。亚裔为植谷科技 MyMed 遭受歧视，升职无门被解雇，路提高和升缓。德州、佛州发现约疾新病例，疾控中心劝民众不必恐慌。佛州向加州运移民涉粉，留心请司法部展开调查。移民局推出新自助服务新工具，上网可重新预约打指模时间。奔驰将采用 Tesla 充电桩，北美充电标准进一步普及。马斯克律师信致函 Facebook 母公司，指控他的新应用窃取 Twitter 机密。聚焦今日时事，纵观美国资讯，欢迎收睇本期今日美国，我是马依林，下面请睇详细报道。7月7日，拜登政府推出了一系列降低医疗成本的新政策，试图让美国家庭在医疗方面少花点钱，包括假的医保的诈骗、杜绝意外医疗账单、努力减少涉及信用卡的医疗债务。聯邦衛生部當日發布的最新報告顯示，由於拜登在去年出台的削減通脹法中對醫療自付費用設定了上限，去到2025年將會有1870萬老年人和其他的聯邦醫療保險受益人每個人每年可以節省400美元的處方藥費用。ABC News 報導說，由於通貨膨脹仍然是選民關注的主要問題，正在為競選連任做準備的拜登特別重視能夠幫助普通家庭節省開支的政策。拜登政府計劃限制一些所謂的垃圾保險計劃，譬如是那些利用被保險人換工作的空檔而到拒絕覆蓋基本保險的短期醫保計劃。白宮國內政策委員會主任譚頓特別提到了蒙大拿州一名男子的案例，這個人收到了$43,000的天價醫療帳單，因為他的保險公司稱他的癌症是他的醫療保險生效之前就存在的疾病。譚頓怒斥說，這個不是真正的保險，這個是垃圾保險，我們將制定一項新的規定來到打擊這些保險計劃。拜登政府還針對意外醫療帳單出台了新的指導方針，新方針將會重新規定那些與醫院簽訂合同的保險公司的索賠限權，避免讓投保人支付更多的保險不覆蓋的費用。根據新的方針，醫保計劃還需要公開披露一些醫療設施的使用費，這些費用現在越來越多地向求醫者收取，並且可能在醫療帳單中作為意外費用出現。最近加州植谷的亞裔正在團結起來支持一個亞裔人士上個月對科技公司 Lumentum Operations 提起的訴訟，因為該公司涉嫌歧視亞裔。6月30日，一個名叫安德烈王的亞裔人士將 Lumentum Operations 告到法院，指控 Lumentum 存在一種對亞裔有偏見的文化，要求賠償$20,000。該案的首席律師查爾斯鄭解釋說，這個賠償金額反映了安德烈預估的未來利益損失和他個人所受的影響，外加對 Lumentum 和他不倫行為的懲罰性賠償。根據安德烈王的訴訟，他在這間科技公司工作了20多年，後來成為了戰略營銷副總裁。王稱這個是一份玻璃懸崖的工作。訴訟稱，在該公司工作期間，安德烈王創建並且開發了一條專門從事 3D 傳感和面部識別技術的新產品生產線，為該公司創造了$10億的收入。儘管他取得了成功，但是他告訴 ABC News 聽，他在該公司一直得不到晉升。安德烈王說，我注意到我的事業有些停滯不前，我的頂頭上司換了一個又一個白人，即使我帶來了生意，我亦都總是要適應每一個新的白人經理，我感到很沮喪。他告訴 ABC 新聞台，在反亞裔仇恨興起的新冠疫情期間， Lumentum 的很多亞裔員工開始談論工作場所的歧視現象，並且分享了和他自己相似的經歷，這個促使到他和其他的人共同創立了 Lumentum 的亞裔員工資源小組。
然而该小组成立之后冇几耐，安德烈王就被解雇咗。佢嘅律师查尔斯正话：我哋期待社会变革，特别系公司内部嘅变革。这个事关普通员工、中层员工同埋高管喺代表性方面嘅差距。除咗不当行为之外，好难用其他方式嚟到解释。我哋希望喺法庭上维护安德烈嘅权利，并且喺公司内部实现变革。安德烈王的遭遇引起了亚裔维权组织的注意，和亚裔站在一起发表声明支持他的诉讼。其他亚裔人士亦都发声支持他企出来反对工作场所的歧视。SWAA 的联合创始人兼执行董事贾斯丁朱指出，仇恨和歧视是反亚裔种族主义在我们社会中表现出来的一种最可悲的方式之一。安德烈的经历表明，即使在严重依赖亚裔劳工的领域，反亚裔种族主义仍然普遍存在。他直言不讳是一种勇敢的行为，令到我们更接近为我们的社区争取公平待遇。佛罗里达州和德克萨斯州近日发现疮疾新病例，令到不少人担心，但是公共卫生官员就说目前美国本土的疮疾流行的风险仍然很低。联邦疾控中心的专家称，公众不必要对新发现的本土病例感到恐慌。7月7日，佛州卫生厅披露，该州的萨拉索塔县又报告了两宗的本地獲得性疾病的病例，这个令到全美新發現的病例總數增加到7個。上個星期 CDC 發布了一份有關佛州發現的4個和德州發現的1個的病例報告，提醒全國的醫療工作人員、衛生部門和公眾關注本地疾病傳播的可能性。這7個的病例是來自美國2003年以來第一次發現本地獲得性疾病例，这个意味着新的感染和国外旅行无关，而是由携带致病寄生虫的蚊在美国传播。CDC 透露，最早发现的5個疮疾患者已经接受了治疗，病情正在好转，而且即管有这些病例，美国本地亦都获得了性疮疾的爆发风险仍然极低。卫生部门已经证实，这5個的病例都是同国际旅行毫不相干。目前仲未清楚美国的蚊是怎样带上这种病源。CDC 称，疮疾是一种严重而且可能致命的疾病，通常通过传染性黐性的蚊来到叮咬进行传播。它曾经在美国流行，因此需要广泛的公共卫生干预。该机构说，在较温暖的地区，这种疾病爆发的风险较高，因为在那里的蚊在一年中的大部分时间都能够存活。佛罗里达州政府爆飞机将一些的无证移民送到去加州，激怒了加州州长纽森。纽森日前致函联邦司法部，请求该部门对佛州这种无厘头做法展开调查。7月6日，纽森在被司法部长加兰德的信中写话，根据虚假或欺骗性的陈述说服人们前往另一个州，以此作为政治出头，这个是不合情理的。我们敦促司法部调查参与这一种的做法可能违反联邦法律的人。纽森的这封信要求司法部对这件事展开刑事和民事调查。去年9月，佛州州长德桑提斯为了转移无证移民给南部共和党州造成了的压力，开始推动所谓移民重新安置工作，包造飞机将一些来自中美洲国家的无证移民从德克萨斯州送到去 Massachusetts 州的马沙葡萄园岛。此外，南方几位的共和党州长还遭大巴将美墨边境数万名的无证移民运送去到美国东北部民主党领导的城市，以抗议拜登政府的移民政策。纽森在信中抨击了德桑提斯，信中写话，有新闻报道显示，这些飞往加州的移民可能受到了可以获得工作、住房或其他服务的欺骗性陈述的诱导。加州要求司法部介入，认为该计划从 Massachusetts 州延伸去到加州，涉及不少于5個州。
美國移民局近日推出了一種新的自助服務工具，允許申請人在預約日之前重新安排打字母改時間的服務預約。這項的新做法是移民局改善客戶服務的另外一種方式。此前福利申請人只能夠通過致電移民局聯繫中心請求重新安排打字母預約，有了這個新工具，申請人可以創建一個移民局在線帳戶，然後就可以重新安排大多數打字母改時間的預約請求，而無需要致電聯繫中心。不過這個新工具不能夠用於已經被重新安排兩次或者多次的預約，亦都不能夠安排12小時內的預約。7月7日，德國汽車製造商奔馳宣布，它在北美地區的電動車將會由2025年起採用 Tesla 公司開發的充電技術，並且由2024年起使用12000多個 Tesla 超級充電裝。該公司和它的美國競爭對手福特汽車和通用汽車一起採用北美充電的標準，試圖擴大快速充電網絡，讓擁有電動車變得較為容易。奔馳電動車的駕駛人還可以在車裡面的地圖上看到 Tesla 充電裝的訊息，包括充電裝是否可以用以及價錢等。該公司還計劃同時擴大它的充電網絡，2030年之前在北美建立超過400個充電中心，其中包括2500個的高功率充電裝。聯邦能源部的數據顯示， Tesla 的超級充電裝約佔全美快速充電裝的總數約 60%。 白宮今年2月宣布， Tesla 將在明年年底前向所有的電動車開放它的專屬充電裝，此舉是拜登政府全面發展全美的電動車充電網絡另外的努力一部分。拜登政府稱，去到2024年底7500個 Tesla 充電裝將會對它其他的電動車開放，這些充電裝分布在全美各地，而且 Tesla 還計劃將它在全美的超級充電裝網絡擴大一倍。今個星期早點的時候，億萬富翁馬斯克的律師斯皮諾諮詢 Facebook 母公司 Meta， 指控後者故意盜用 Twitter 的商業機密，並且警告禁止 Meta 收集 Twitter 的關注者數據。7月5日 ，Meta 公司推出了一款名為 Threads 的新應用程序，發布之後數小時就獲得了數百萬的用戶。這款的新應用程序是 Twitter 的競爭對手，一些科技從業人已經將它稱作為 Twitter 殺手。斯皮諾在信中說， Meta 的 Twitter 黑龍版應用程序是由 Twitter 前員工故意開發一款山寨應用程序，是在系統地非法盜用 Twitter 的商業機密。對此 Meta 的通訊主任斯通在 Threads 上面發帖文回應說， Threads 團隊中沒有人是 Twitter 的前員工，這個根本不是一回事。據 CNBC 的報導，斯皮諾沒有提供 Twitter 員工使用 Twitter 商業機密開發 Threads 的具體例子，但這一條是 Threads 向公眾推出同一日發出的信函，顯示馬斯克對 Meta 的用戶基礎和技術能力確實比較擔憂。以上就是今天的節目全部內容，感謝收聽和觀看，同時記得訂閱美國中文廣播電視 GAT TV 頻道，獲得更多的精彩內容和最新消息。我們下次再見。